今天8点12起床，3月13号周五，继续冲。依旧是一个鸡蛋作为早餐。带大家看看窗外的风景，阳光真的很好啊。楼下的小猫真可爱。到公司了，又开始上班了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下午又在 debug， 搞了半天，忙死了。嘿嘿，终于轮到我摸回鱼了。注意，前方高能，小柯基打喷嚏，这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晚上煮个面条吃，洗点绿叶菜，再煎个鸡蛋。